咁啊，《經濟日報》嘅重磅分析咧，今日推介電能實業六號噶。咁揀選原因嘅係啦，電能同佢持有超過三成股權嘅港燈咧，未有公布季度業績。但如果參考中電喺五月中咧公布嘅首季售電量概覽啦，中電期內香港售電量咧仍然有增長噶，只係有商業部分受到防疫措施嘅拖累。隨住越嚟越多香港市民接種疫苗啦，而本地感染個案咧持續處於低水平，逐步放寬防疫措施咧，只係時間嘅問題。咁加上電子消費券咧已經開始接受登記啦，並且有望喺下個月咧發放俾市民消費，預料有助電能嘅香港售電量增長率提升。英國啦同埋澳洲嘅業務，舊年佔電能嘅日利啦，分別係四成同埋兩成噶，兩個國家都有復甦嘅機會。特別是英國之前憂慮脫歐的因素已經消除，加上中長線能夠受惠美元的貶值，同樣可以增加電能業務復甦的動力。市場看法上，大和留意英鎊和澳元升值，以及是2021年度起這個黑斯基能源每年帶來超過5億元的股息，將會協助電能在補充經營現金流和派息支出的缺口。大和相信電能透過利用自己的信貸評級擴大供幹，提振每股份的派增長不是難事，而電能決定在2020年度增加去年每股分派 0.3% 去到2.81元，預料未來每股分派有望持續增加。大和更加是電能是本地公用股當中的首選，亦都是近期唯一給予買入評級的公用股。策略上，不妨以公司。